老太婆，我给你按摩一下。哎呀，你怎么倒下了？快醒醒啊！你嘴巴在动。你是在骂我吗？好吧，看来你是真的睡着了。有粉丝问我，天气太热，能不能让老太婆到冰箱里去凉快一下？当然可以啊！我现在就教大家怎么让老太婆去冰箱里面。我们先把老太婆扛到冰箱这里。先打开冰箱，里面的东西太多了，我快进去清理一下。把这几个茄子扔出去，还有这个盒子。这一包麦片也不要了，这上面还有2瓶酱油，也把它扔出去。好了，现在可以请老太婆进去凉快一下了。在这里调整一下视觉。好了，我们先出来看看，这个姿势好像不行呀，快把门关上。不行，脚和头都在外面，这样老太婆会不舒服的。我们快打开冰箱，重新调整一下。感觉这样可以，快关上门看看。我晕，这还不如刚才呢，再上去调整一下。OK， 这下应该可以了吧？哈哈，感觉只能这样了。一会儿老太婆醒过来，发现自己正在冰箱里凉快，应该会很高兴吧？